咱放下南方暂且不说，中国北方的美食聚集地，除了北京，应该就属天津了。什么狗不理包子、煎饼果子、18街大麻花、耳朵眼炸糕等等等等，数不胜数。几年前，涛哥曾在天津南市逛了逛美食城，我老天，流了一地的哈喇子。为嘛呢？吃不过来呗。大华府虽然没有南市，但有天津同乡会。据悉，大华府的天津同乡会将于9月2日，也就是开学前的最后一个周日中午，在马里兰的一家公园举办烧烤暨天津美食节，热烈欢迎天津老乡以及在天津学习、工作过和热爱天津美食的朋友们前来捧场，一饱口福。具体时间和地点，请您留意屏幕下方。